如果你在洗澡时，鳄鱼突然闯进来怎么办？这个女人有点狠，一个利落的侧身翻，反手将鳄鱼锁进了浴室。故事发生在一个小镇，连日暴雨导致水位上涨，养殖场里的鳄鱼顺着排水管爬进了附近的居民家。小美冒着大雨赶回来，在地下室发现了受伤晕倒的爸爸，正拖着他准备上楼时，突然一只鳄鱼窜了出来。小美只能选择往回爬，鳄鱼在身后紧追不舍，她无处可躲，只好先翻进铁管后面。鳄鱼猛烈地撞击着栏杆，可它体型太大，钻不进来，只好甩着尾巴离开了。外面狂风呼啸，大雨倾盆，父女俩需要立刻找人救援，可救命的手机却掉在了外边。小美只能冒险出去寻找。她小心翼翼地捡起手机，谁知刚拨通号码，角落里就传来一声低吼。一回头，鳄鱼就趴在自己身后，她一刻也不敢停留，拼命向前爬，可还是被抓住了。鳄鱼咬住她的腿，不停晃动。小美强忍着疼痛，用另一只脚向后猛踹，鳄鱼一时吃痛松了口。父亲在听到女儿的喊叫后，也用力砸着水管分散注意力。小美则趁机抓起铁笼扣在了鳄鱼脑袋上，刚喘了口气，又一只鳄鱼张开大嘴扑了上来。小美被前后夹击，她不得不爬进布满电线的通道，送到嘴边的肥肉。鳄鱼当然不会放弃，它露出满口獠牙，猛地向前一。这只鳄鱼张着血盆大口追赶着女孩，它猛地向前一咬，扑空了。小美趁机抓住螺丝刀，狠狠刺了下去。鳄鱼瞬间被扎懵了，还没反应过来，小美就钻进了洞口。鳄鱼在外面守了一会儿，见没什么动静，只好离开。小镇被洪水覆盖，地下室的水位逐渐升高，再不想办法离开就要被淹死了。小美用绳子勒紧了大腿，跑到通风口求救。对面是一伙小偷，正在搬运银行的取款机。男人被手电筒的亮光吸引，身后的女友被鳄鱼猛烈的撕咬。他想跑进超市，可一切都太迟了。小美眼睁睁看着惨剧发生，希望破灭。现在她只能靠自己了。先用工具撬开地板，然后使劲向上推，可柜子太重，根本推不开。这时远处传来皮艇的声音，两名搜救员恰巧经过。在狗狗的带领下，男人发现了被困在地下室的妇女。小美大声提醒不要靠近水面，她谨慎地向后退了一步，掏出对讲机联络队友，可下一秒就被鳄鱼一口咬住。巨大的咬合力让男人无法挣脱，小美马上游过去，可她救不了他。在自然界顶级掠食者的面前，人类的力量太渺小了。另一名搜救员发现皮艇卡住了，扯开水草后没有立刻上船，远处的秋千在剧烈晃动，他有点好奇，慢慢走了过去。天在水下剧烈的抖动，男人有点好奇，他慢慢走上前，发现了一条巨大的鳄鱼，他拼命的挣扎，却被狠狠甩开，成了鳄鱼的盘中餐。此时地下室的水位已经没过胸口，小美没有选择，只能从危险的排水管寻找出路，而那里正是鳄鱼的老巢。一只鳄鱼正大摇大摆地从水管经过，小美硬着头皮钻了进去，浑浊的液体散发出难闻的气味，她咬咬牙潜入水中。这时一只鳄鱼从面前经过，小美屏息静气，还好她没发现它。她慢慢地游出来，可头顶又是一只，这次她被发现了，只能拼尽全力向前游。好在小美经常进行速度训练，她顺利地爬上岸边。此刻地下室的父亲已经快撑不住了，小美用撬棍一下又一下凿开了地板。救出父亲后，两人走出屋外，在雨点的掩护下，他们慢慢靠近小船。可到达暴风中心的正下方时，雨却突然停了。一只鳄鱼从身边经过，他们一动也不敢动。这时堤坝坍塌的警报声响起，小美必须快速游过去。在绝境中，人会爆发出强大的力量，越来越多的鳄鱼朝她飞速靠近。幸运的是，小美又一次从鳄口逃生，她将爸爸拉上船。不远处洪水滚滚来袭，小船被冲进了屋里。爸爸从罐子里拿出了信号弹，他在楼梯口准备接应女儿，却不小心被鳄鱼咬到了手臂。小美听到呼救声后赶来，爸爸却叫她快跑。小美躲进了浴室，鳄鱼在外面虎视眈眈。她拉开门将鳄鱼引进来，然后灵巧地侧翻出去，将鳄鱼锁在了里面，趁机游到了屋外。可鳄鱼不死心，又追了上来，它一口咬住房檐。这时广告牌被冲倒了，将鳄鱼砸进了水中。小美则被父亲拉上了房顶。不远处一架直升机飞来，小美挥舞着手中的信号弹，他们终于得救了。